大家好，我是刘二蛋的妈妈。今天我老公休息，我呢打算就是跟老公带着我的二蛋呢去 4S 店看一下我们家车修的怎么样了。已经一个月了，他老是不通知提车，我们看一下是什么原因。骑上心爱的小电电，准备出发了。没有车，看看这逗逼的爷俩，准备出发啦。遇到学生放学了，看这个点人真的很多呀。奔跑在路上，看看我们这的话，现在就提倡这个地摊经济了，看看大家都出来摆地摊了啊，真的挺热闹的这条街。看看我们跑了这么远了还没到，哎呀。哦，到地方了是吧？好嘞，就是在这里了，看一下我们的车到底修成什么样子了。这里维修的哈，就是这里了。看一下我们的车还是这样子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这都一个月了怎么还是这样呢？哎，来到这也没见到人，这还是这样子。今天来了没有见到负责人，然后就干活的师傅说我们还有两个零件比较难弄，就是这两天就会到货给我们装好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准备用这种最环保的方式回家了，再见。